感谢上帝听甲怜悯，互咱今仔日三甲主日，特别今仔日咱伫咧庆祝主耶稣国外的日，通过圣歌队引带咱遐尼侪诗歌来学罗上帝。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咱常常会去体会到一寡看起来敢若亲像小小的故事，毋过甲咱的生命中间有真密切的关系。迄个故事有当时敢若亲像别人的，毋过伫咱的身躯顶嘛捌安尼来发生过。咱拢捌看过一个网络的故事，伊安尼咧讲一对翁仔某啊去咧 shopping 去百货公司去行，两个讲好啊，因为逐摆太太吼若买衫转来拢会后悔，就甲先生讲，你爱甲我提醒，叫我毋通买，毋通买。所以吼，若去看到水的衫，先生就提醒讲，啊，你讲毋通买哦。啊，先生拄好换一个新吼，无偌久伊去看一个其他的物件，是换一个新转来讲，啊那看太太已经搁换一个卡网啊吼，已经搁买一领衫。啊，伊讲啊，你毋是讲毋通买咧？伊讲有啊，我吼看一领衫真水，啊，我就甲试穿看卖，啊，试穿吼，哎呀，有影水咧。尤其吼，迄个吼心内咧喵喵，迄个魔鬼撒旦的声甲我讲，哇，看起来足水的，我就足想要买。即个先生就甲讲，啊，你哪会无甲伊讲？撒旦推去我后壁，吼，安尼伊就袂甲你引诱啊嘛。太太讲有啊，我嘛有甲讲呢，讲撒旦推去我后壁。无想着讲吼，伊伫我后壁吼，撒旦伫我后壁甲我讲，按后壁看搁较水，我就甲买起来。实在是恳求国外主吼帮助咱，无伫咱的生活中间，常常替家己找理由啊。咱常常替家己找理由来行咱想要行、想要做的代志。但是国外主到底，伊是要互咱的生命中间画出来什么款的款式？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马可福音第16章，这个记载和其他3本福音书记载耶稣基督国外的时阵，极其无同的一个所在，就是伊咧讲到迄粒石头，伫个梦的外口迄粒石头。亲像咱今仔日对目所要讲的，什么人要将这粒石头甲咱割开啊？因为这个梦已经毋是死亡、失望、人生结束的一个所在啊！这个梦已经正做是一个国外梦的记号，就敢若好亲像伫人类的历史中间，迄个十字架，当耶稣伫十字架顶为着咱流宝血。来完成这个救赎的时，这个十字架就已经毋是罗马政府伫咧刑罚、伫咧判死刑、伫咧执行死罪见效的所在。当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方钉死了后，咱看到2000年来，这个十字架已经是正做一个咱甲上帝亲密的记号。已经正做一个咱欢喜甲人相听、服侍人的一个提醒。虽然咱无一定伫行前挂迄个十字架，但是咱常常通过十字架，搁一摆看到耶稣基督的救赎，搁一摆互咱的生命得到国外。这个梦犹原共款，马可的记载甲其他3本的福音书特别无共的，就是咧讲到这个部分。所以，当咱今仔日国外节咧讲到国外的时阵，伊是一个奥妙。国外毋是咧讲袂灭掉，有一个宗教讲生命不灭，不灭，迄点遐个轮回，点遐个生命永远不会灭掉。国外毋是咧讲这，毋是咧讲袂死、无灭掉，毋是。国外嘛毋是咧讲到当天冬眠以后你会醒过来，毋是春夏秋冬迄个四季运转生命的循环，毋是。国外是实实在在咧讲到人面对死亡，进入死亡，但是因为耶稣基督的缘故，咱赢过死亡。这款的实在是一个奥妙，所以人定定会袂记伫
定会甲伊忽略去。咱国会记得学生袂记得这项代志。马太福音第16章记载一个真要紧的代志，就是耶稣甲学生中间的一个对话。主耶稣要互学生会记得伊来到这个世间的目的是甚物，所以特别问着学生：人讲我是甚物人？咱顶解讲过，足侪人都讲你是先知中间的一个，你是以利亚等等遮个。耶稣讲别人安尼讲，啊那恁呢？恁讲我是甚物人？迄中间，咱会记得彼得有讲出来，你是基督，是上帝的囝。咱会记得这个记载后壁刷落去，就是马太福音16章21节。主耶稣听到因遮一个对话了后，伊特别甲彼得讲，教会要建立伫这个石盘了后，伊就甲学生讲着伊必须要行的路。马太福音16章会讲到我头前有侪的挑战，会帮着文士，帮着遮的法利赛人。因所要互我帮着遮个困难、遮个挑战，会帮着遮个患难。毋过第3日甚至会受死哦。毋过第3日要国活。今仔日当因看到因的先生，互人钉十字架，尸体落来嘛看现，这是危险的。这个尸体嘛放伫墓的内面安葬。因即款的家庭远远地看，因毋敢活去远远地看。这是一个生命的事实，所以因就想到主耶稣讲伊就要行过这条路，要行过这个过程，直到因惊吓，因的烦恼会惊。约翰福音20章19节，甚至记载因惊吓的犹太人的领袖会来算账，会来掠甲耶稣同一挂的人，因惊甲拢关伫咧厝内面，毋敢出来。约翰20章甚至安尼记，学生拢袂记得马太16章21节上尾啊迄句话，耶稣讲啥？伊讲我第3日要国活。当人碰到困难，当人碰到挑战，碰到危险，咱碰到烦恼的时阵，咱常常三甲在讨论的谈的，拢是迄个问题本身焦点拢放伫咧困难。今仔日所读的马可16章。咱看到因，敢毋是安尼吗？第3节安怎讲？讲因三甲讲，这个妇人人来，因三甲讲什么人要替咱将门口迄个石甲割开啊？妇人人看路的是什么？因担心的是什么？因毋惊来为着一个死人的遗体来服侍，因毋惊这。有当时啊，台湾人会惊讲。嘿，什么人厝诶，若有死尸，咱就较毋好活去。对犹太人来讲，这毋是惊诶代志。因是伫第一时间做这项事，因为当耶稣受定身死，互人摕来安葬诶时阵，那照咱诶时间已经是拜5要暗嘛，拜5日头一落山就进入安息日，进入安息日，这代志就拢袂用去做。经过拜6规工到拜6日头落山，安息日结束。已经暗嘛无法度做这代志，所以因伫个礼拜早起7日的第1日透早，马上来做这个服侍。对因来讲，这无什么通惊，来为着一个新死来抹香油、抹香料，这是因会当做的，因无惊这个代志。甲世人三甲斗阵，因无惊这个代志；到墓园去，因无惊这个代志。但是因看路的是什么？因烦恼的是什么？因目睭所看到互相的讨论。第3节讲。三参详三讨论，到底什么人会当替咱把迄个石头割开啊？因为因知影，这个石头毋是普通的石头。普通时犹太人若安葬尸体踮咧墓的时阵，因是干那简单弄一个石头甲封起来就好，通好过来2天3天，莫互野兽入来，吼，毋通互迄野兽入来甲身尸加去，因为因家顶工拢着爱甲这个石头割开，妇人人都割会开。因入去来替伊这个尸体服侍，但是2天前，耶稣互人放伫咧这个墓内的时阵，这个妇人人有看到啥？犹太当局行的迄个风声变做真的，所以放伫咧
这个墓的门口的石特别大粒，佮派兵丁伫遐过，佮有大封条。即几个妇人人知影讲，这个代志是因无法度处理的，所以因三甲参详，踮三甲讲，有甚物人会当将咱会帮助咱，甲即个石头对墓的门口甲高开啊！亲爱兄弟姊妹，伫咱的人生中间，咱敢毋是常常安尼？咱目睭所看的，就是迄粒石头，就是坏伫咱头前的迄粒石头。有一寡事咱想要做，咱想要服侍人，但是咱感觉歹势咧，毋知要安怎讲。有一天，我的后生、第二后生，或者恁后摆毋通甲问即项事呢吼。这插播啦吼，我常常伫咧讲道中间，会讲到阮兜的代志，互恁熟悉我。但是有同工有长辈甲我提醒，讲毋通常常讲这，讲这有一天会真侪人攻击你的所在。啊，毋过吼，20年来我即项学袂晓，我犹原共款要安尼讲，无要紧咧攻击，若有啦，若万不得已有无要紧吼。啊，阮即个后生吼，伊住伫咧好尾嘛，我有讲过吼，因伫遐。伊伫咧好尾科技大学，啊，逐摆转来，啊，要转去以后，啊，阮就带伊祈祷吼，带伊祈祷。啊，阮若无伫诶，啊，牧师娘落来带伊祈祷啊吼。若无带伊祈祷，伊就踮遐毋出门安尼，焦虑不安，啊，行来行去，啊，骹蠓排喺后壁，啊，就咧等阿爸讲来，咱来祈祷吼。有一个祈祷煞，伊讲诶，阿爸，我感觉吼，即项乃遮困难。就是我感觉家己真困难，要甲同学招，伊拜暗有团契聚会嘛吼，要甲同学招讲来团契聚会，我感觉真困难。我讲啊，你家己感觉遐无见证吗？你感觉家己感觉讲有困难吗？为什么你要招同学去团契？你感觉有困难？伊讲哦，是嘞吼，然后得罪请下面，团契聚会足无聊诶，你要带去吼，啊带去一摆后摆歪去歪来咧安怎吼？是嘞是嘞，我这个团契吼，伊讲我团契聚会有影，咱想看觅，有影咧，有当时团契聚会，咱感觉讲啊，就袂歹啊，大家三甲斗阵。但是咱敢带咱的朋友来，敢带咱的同事来，敢带咱的同学来，因为有当时咱家己嘛感觉今仔日聚会，今仔日牧师讲啥我就听无，我就带我的朋友来，后摆伊敢要过来。伫咱生命的中间，有足多咱想要做的代志，想要为主做的代志，想要为着迄个真理，为着有意义的目标要做的代志，但是奈定定有一粒石头坏伫迄个所在，是毋是？有一粒石头放伫遐，过袂开啊！无人会当替咱甲过开，什么人会当替咱甲迄个石头过开？有当时啊，咱想要对人好，有当时啊，想要甲人。三甲斗阵对人较好诶，较讲话较温柔诶，哪有当时看到迄个人哦，心都硬起来吼，讲话都袂温柔安尼，是安怎？迄粒石头坏伫迄个所在，咱常常踮咧参详，会找牧师、找长老讲什么人会当帮助我，甲即个石头高开？有什么人会当帮助我，甲即个石头高开？互我会当画出一个国外的主伫我的内面的款式，毋通常常代志过了后，连家己就感觉讲艰苦心。哎哟，啊，我哪会讲迄句话？啊，我哪会做迄项代志？啊，我哪会失去迄个机会？吼，有影，什么人会当将迄个石头高开，通互咱直接看到过来所发生的代志？咱看到今仔日所读的圣经，伫第6节遐，因所帮着迄个穿白衫的少年人，面对即几个戆影的妇人人，惊遐的妇人人甲伊讲安怎毋免惊，毋免戆影，因为你要找迄个定实的拿撒勒人耶稣，伊已经国外，伊无伫即个所在，已经无伫遮。咱就期待当直接进入含国外主的记号三甲斗阵的所在。请注意第4节吼，当因咧想讲石头钉伫迄个所在，互相讨论讲，什么人会当甲为着咱甲迄个石头高开的时阵，第4节讲到一个真要紧的动作，因一夜目就看到迄个石头已经高开啊！
因是夹目。在咱的人生中间，如果咱若搁继续踮咧参详所面对的困难、面对的挑战的时阵，咱就受束缚伫咧迄个限制内面。但是当咱若仰目仰望上帝时，咱若仰目仰望圣神的引带甲保守的时阵，当咱若上帝来祈祷来拜礼的时阵，咱要看到迄个石头，上帝已经设法将伊高开了，互咱进入看到迄个国外的记号、望的记号，无伫即个所在，迄个死的人无伫即个所在，但是国外的主随时甲咱同在，甲咱三甲伫咧。对伫安尼，今仔日是国外节，咱通过学路来献伫上帝面前。但是今仔日的圣经要甲咱讲两项事，互咱继续来学习。第一项，咱心内到底有甚物款的石头在阻挡，在阻挡你做见证，在阻挡你伸手来行国外主爱咱行的事。到底伫咱的生命中间有多一粒石头挡伫遐，挡伫遐，互你无法度见证主耶稣已经过活。心内石头到底什么人会当替咱解高开啊？今仔日过活节，咱就要伫上帝面前恳求伊帮助咱，互咱知影迄粒石头是什么。咱若毋知迄粒石头，咱会习以为常呢。咱会了做这本来就安尼啊，理所当然的啊。求圣神帮助咱，互咱看到迄粒石头到底是什么。但是更较要紧，咱就要知主家己本身要为着咱将迄粒石头甲刷开，互咱先享受到国外主含咱三甲地地迄款的喜乐，迄款的平安。石头既然已经刷开，咱就会当好胆来四周围的人来见证国外主是咱的主。尤其是今仔日，咱等下要举行圣礼典。伫咱的教会圣礼典包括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洗礼，一个部分是圣餐。这伫咱长老教会中间，咱称作圣礼典。洗礼就是心相信、嘴承认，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来告别主耶稣基督是我性命的主，我一世人要信靠伊，要尊叹伊的恩赐，要勇敢喜乐来讲出我洗礼的见证。心相信，嘴承认，用咱的行动，用咱的每一个日子来承认基督是我的主。洗礼以外，圣礼典中间，还有一个就是圣餐。通过圣餐，咱和国外主各一摆三结连，来经验着国外的溃烂。咱人生每一个日子，毋是安尼泡泡啊，喊啊，就安尼好行好过，毋是安尼。伫咱的生命中间，咱要甲世间人看起来，敢若亲像是喊过迄个国外的代志，要互变做真实，变做实实在在伫咱的生命。世间人听到基督教信仰咧讲国外，人踮咧踢笑，无人要谈论这项代志。但是咱做上帝囝儿，咱伫生活中间的确要经验到这款的国外，迄款的国外要互咱继续开来。所以我拄仔咧讲阮迄个后生，伊讲哦，哇，哪迄粒石头遐大粒过袂开啊？迄粒石头是啥物？其实我甲我的囡仔分享时，我讲其实同重要的吼，是做同学的你啊，毋是团契聚会到底是啥物款。同重要是做同学的你，你甲同学三甲斗阵，伫你心内迄个石头，上帝已经刷开啊！你毋免烦恼聚会内容是啥物，毋免烦恼讲完所讲的，同学听有无？毋免烦恼今仔日聚会的形态，同学会适应无？你爱做的，就是对同学提出这款的邀请，
迄粒石头对岸呢就刷开去。伫咱的人生中间，到底迄个石头是啥物？过来，什么人会当替咱刷开这个石头？感谢主，伊亲自替咱刷开这个石头，互咱会当将平安喜乐的性命日日显明伫咱四周围的人的中间，互人看到咱就知咱是上帝的囝儿。伫你每一个决定，伫你每一个动作，伫你每一个祈祷的中间，人要看出来你是耶稣基督的门徒，咱当心来祈祷。里面的主听堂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互阮会当因为国外的主，规个生命、规个世界拢改变。愿国外的主进入阮的生命中间，帮助阮，互阮人生中间最最不应该有的石头，主你一粒一粒，甲阮刷开开。无论是烦恼跨路，无论是忧伤想起，主啊！你将这个石头刷开，互阮会当夜目独独仰望主你。当阮夜目的时，迄个石头伊就无存在了。感谢你国外为着阮，感谢你将新的生命赏赐互阮。阮安尼感谢基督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